蓝忘机从温氏手里逃出来，腿稍微好了一些，就赶回来找魏无羡。后来呢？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魏无羡无力地垂下双手，你都回来了，也没有跟我说，看到你心碎的样子，我开不了口。蓝忘机轻轻握住那双有些发凉的手，后来他被迫回到前线，参与追击温氏溃散的军队。狠心的温若寒以温巢为诱饵，换取了逃脱的机会。至今，蓝家都还在追踪温若寒的行踪。而且，那时若是你能远离蓝家，还能安全一些。他们敢对孩子下手，保不准接下来会对魏婴下手。父亲他们呢？后来有消息吗？魏无羡这才意识到，不仅自己痛苦，孩子的事让两个家庭都分崩离析。蓝忘机痛苦地摇摇头，说没有。魏无羡垂着眼眸靠在床边。蓝忘机何曾不是受害者？这2年他心里恐怕比魏无羡好受不了多少。他也想过，蓝忘机不可能毫无缘由丢下他和孩子不管，可能是战事紧张，却没想到竟经历了被温氏关起来这样凶多吉少的事情。两人就这样静静对坐了很久。对不起，蓝湛。魏无羡绞着自己的手指，小声说。孩子的事让他仿佛死了一次。当看到蓝忘机时，他深受打击，迫切地想要逃离。但时隔2年，得知当年事件的内幕，再次对上那对琉璃色的眸子，他才明白，痛苦的人不止他一个，想要离婚的自己才是有些自私。魏婴，我们都没有错，错在温氏。蓝忘机轻轻把人揽在怀里，这场战争我们都失去太多，但我不想连你一起失去。你知道我去了哪里吗？魏无羡问。魏妈妈一开始不肯说，后来我自己看到了。温氏投降，温若寒逃亡后，蓝忘机第一时间联系了在海外的藏色，但他表示魏婴的状态不太好，希望能让他多休息一下。后来蓝忘机便看到新兴画家魏无羡的作品在网络上火了起来。魏无羡轻轻笑了，虽然作品是火了，不过我可没在公众面前露过脸。你瘦了。蓝忘机的手抚过魏无羡的背脊、手臂，和从前印象中软萌奶气的每个手感不同，可淡淡的巧克力香味依旧。蓝湛，我困了。情绪大起大落，魏无羡忽然觉得十分疲惫。蓝忘机扶着魏无羡躺下，又帮他掖好被角。魏无羡十分自觉往床里面挪了一些，蓝忘机看懂了魏无羡的意思，也上了床。不知是不好意思还是什么，魏无羡转过身背对着蓝忘机，不想让对方看到自己的脸。蓝忘机没有介意，从背后抱住魏无羡。离婚的事，魏无羡把脸埋进被子，声音也闷闷的。蓝忘机的声音就在耳边。既然蓝上尉不同意，那先算了。魏无羡感觉蓝忘机的呼吸炙热，让他后脖子都在发烫。好。蓝忘机抱紧魏无羡，两人的身体紧紧贴在一起。过了很久，蓝忘机依然睁着眼睛，感受魏婴在他怀里安然熟睡的感觉，不像前一晚重新占有他的那种征服欲，而是切切实实拥有的踏实感。魏无羡睡着后，迷迷糊糊转过身，把脸往蓝忘机怀里蹭，双手也不自觉回抱住对方。魏无羡双手感觉到蓝忘机背部伤痕，意识不清地嘟囔道：“谁打的呀？这么狠！”第二天，魏无羡睡到午后才醒，蓝忘机已经穿戴整齐，坐在床边，不像以往那样闷闷的头痛。魏无羡难的感觉神清气爽，看到蓝忘机一身军装，忍不住小声问道：“蓝湛，你要走了吗？”蓝忘机低头亲吻魏无羡的脸颊，有温若寒的消息了，叔父让我尽快回军队。魏无羡身体不由得蜷缩了一下，有些害怕。他从被子下伸出白皙瘦弱的手，依依不舍握住蓝忘机的手指。蓝忘机回握住魏无羡的手，心里都是说不出口的话语。我等你。魏无羡抱着蓝忘机的手蹭了蹭，这次蓝湛一定会很快回来的。